我觉得临终时才往生不大有把握，请问如何才能预知时至往生？这就是你的怀疑啊？你觉得临终时不大有把握，你还是把你往生的这桩事情放在自己这一边了？ 啊，是不是我功夫够啊？临命终时是不是如入禅定呢？是不是就是一念在阿弥陀佛上啊？啊，是不是就不能病呢？是不是我要坐在床上啊，坐坐念呢，不能躺着啊？你就带着这个，就觉得自己不大有把握。好，现在告诉你，往生有不有把握，不是你的事情，是阿弥陀佛的事情。 昨天听四十八大愿，这个若不生者不取正觉啊。这是阿弥陀佛说的话，不是那我们说这个话呀。啊，如果我们能够信愿持名，啊，自心信要十念乃至一念，啊，一念就是一生。如果不能往生的话，阿弥陀佛他就法藏菩萨就不能成佛呀。 所以他的成佛是以我们往生作为前提的，是不是啊？我们不能往生，他就不能成佛。现在他已经成佛了，那就说明我们一定能往生嘛，是不是啊？所以是阿弥陀佛给我们的一个保证，给我们的一个把握嘛。我们把自己的这个把握完全撒开，是阿弥陀佛一定要让我们往生的。 啊，我不往生，他不能成佛。我要帮助他成佛嘛。所以他对我们的要求就是信愿持名嘛。你只要记住这个，你不管是不是预知时至，不管什么，你决定往生嘛。因为阿弥陀佛在他佛的果地觉上已经。 把四十八大愿圆成了，他有种种的威神力量，种种的善巧方便，决定能够令我们往生。如果对这个表示怀疑，那是对阿弥陀佛的力量表示的怀疑。他是这样的问题。哈哈，你还是对阿弥陀佛的决定救度的力量表示的信心，你这些东西就烟消云散，你就得到安心了，得到安乐了。 着得生想了，往生之事已经成办了，你就放心了啊！要么你一辈子就生活在恐惧当中，谁说自己有把握呀？什么样的程度才有把握呀？谁能够给他界定一个什么东西呀？界定之后，你在临命终时四大分离啊，内心阿赖耶识的海就像万丈波涛的时候，你这时还谈什么把握啊？ 所以，把握绝对不是来自自己，是来自阿弥陀佛。他有办法，他有力量，他有慈悲，啊，他跟我们是同体，啊，这样你要建立信心啊。